What's up, dog？聊一聊这个《越狱的夏天》第三季 Episode Four 啊，单立聊一个乐队啊，就是这个橘子海啊。哎呀，挺可惜的啊。其实呢，对这个改编啊，对我熟悉的歌啊，我唯一听过这个歌这些。乐队里的这一期的歌啊，就是这个张雨生的这首歌啊。其实对我来讲呢，咱就基于这个啊这一点上说这他的改编啊，因为不熟悉的我也没有资格说这个改编的怎么样，对吧？对这首歌来说呢，就是说熟悉的歌的改编的程度，对我来讲呢，《橘子海》其实呢是比较大胆的，这属于什么呢？艺高人胆大啊，但是玩大了，玩大了，这首歌呢，其实是这个是 minor key 啊，是这个小调啊。据他们来讲呢，啊，他说，哎，他要改成大调啊。好，先说一点啊，说他走调啊，说确实啊，他这个在刚开始那一段啊唱的啊是有点走调啊，没有找到调，但是后面啊就找到了调。其实，但是呢，为什么给大家的感觉啊，就是说不太好，就是说比较别扭的感觉？我以前说过的啊，我前面说过的，就是说这个。对大家所特别熟悉的歌啊，你如果改动特别大的话啊，会引起这个人的排斥啊，尤其是这种。所以说呢，这个他的失败啊，橘子海的失败呢，其实在我看来呢，就是说太大胆啊，太大胆。这个跑调稍微有些失误啊，这个难免啊。咱就从这个改编的这个角度来说，不是从他的 performance 啊，不是从他的这个表演方面来说啊，表演是个失误，但是。按照他改编的程度来讲，在这些乐队里，我觉得啊，这个橘子海其实呢，他们这个是非常大胆的。这一招他使的就是说玩大啊，就是玩大。这个他应该知道这个大众的审美在哪里，他的这首歌的点在哪里，有点说力不讨好。但是呢，还是啊，这个内行看门道，外行听热闹。但是呢，他这热闹啊是挺热闹的，但是他的热闹并不能让很多人来接受啊，所以呢比较遗憾啊。但是呢。我还是啊，对他这个乐队的改编，就是说他的改编这个手法啊，就是非常非常棒的，非常不错。